有最后的原址，新的永恒诞生了。无尽的循环在此画下句点。那些相处的日子永远在我心里，亲爱的，我该告别了，吉姆。接受他，了解这一切。我能看透时空的洪流，万物的旅程都是为了迎接这一刻。我不知道自己是否值得赎罪的机会，但这个宇宙值得拯救。该结束这一切了。